宝宝巴士快乐启蒙。童言童语，肚子里长西瓜。西瓜好甜啊，真好吃。对呀对呀，我一个人都能吃完一个大西瓜。啊，不好啦！什么不好了？妙妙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怎么咬了一口就不吃了？你不是最爱吃西瓜吗？我不吃了，不吃了。为什么呀？这西瓜坏了吗？没坏没坏，西瓜可甜了。妙妙可能是咬到舌头了。不是的，我刚刚把西瓜籽吞进去了，它会在我肚子里面发芽，长出大西瓜，大西瓜会把我的肚皮撑破的，我害怕。别害怕，植物的生长需要合适的空气、水分、土壤和阳光，西瓜籽在你的肚子里是不会发芽的，它会在你拉臭臭的时候拉出来的。哦，是这样啊，那我就不怕了。